时在这里是全程热恋。如果电视机前的你也是单身的话，就快到长春来找我吧，欢迎我们现场所有的观众，欢迎大家，欢迎欢迎。祥玉881抗导新领袖 A 级质量，细节决定产量，2021想高产就中祥玉881，放心种，放心种。感谢鸿祥种业对本栏目的全力支持。电视机前的观众可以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关注节目的公众号，输入鸿祥种业加上你预测的本期牵手嘉宾的号码，我们会从中抽取一位猜对的观众，赠送鸿祥种业提供的鸿祥精酿套装。感谢九奈七对本栏目的大力支持，用好七选九奈，九奈七更耐久。真真荔枝无糖气泡水，零糖零脂零卡，只留清爽不留糖，荔枝还是真真好。感谢中东品味女人的大力支持，没有对象别上火，扫码报名来找我。单身男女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一键报名，全程热烈。不会用手机的老人，如果想要给子女报名的话，可以拨打缘分热线0431-8890-1890，我们在长春等着你。首先有请的是我们今天的第一位姑娘，这位姑娘来自吉林市，平时呢不爱去 KTV， 不爱去大商场，唯独就爱逛菜市场。来，掌声有请姑娘出场。谢谢厨子小辫儿。长这么漂亮，谁能寻思这么漂亮的姑娘平时没啥事愿意逛菜市场啊？不但漂亮、啊、这姑娘绝对会持家啊！这黄瓜柿子好不好吃？好吃，好不好吃？好吃。好的，来看一下姑娘第一个短片。我是杜莹莹，今年27岁，我生活中最大的乐趣就是逛菜市场，最大的爱好就是做饭。做饭是最有幸福感的事情，自己做饭然后装在自己精心买来的盘子里，就特别有家的感觉，有家的味道。而且我做饭都得两个菜一起，还得配个汤，得有炒有炖。现在和朋友一起开了一家小的美容院，不是很大，但是生意越来越好，收入也越来越多。攒了第一笔钱，就在吉林市首付了一套房子。我现在把生活弄得很有仪式感，把自己也过得很精致，每天出门前必须化妆，就是出门倒个垃圾都得化个妆，换个衣服，不能有邋遢的一面出现在外面。我找的对象也要有自己独特的衣品，不能不注重自己的形象。十四号同学，你看我站这个台上各种风格的衣服都尝试过，你看像这种小 polo 衫啊，西服啊，休闲的小卫衣啊，我就全都能驾驭。你看我这衣品怎么样？你衣品挺好的，就是说话要是能再快那么一点就完美了。好好好啊！我就问衣服的事儿啊，他回答别的男嘉宾就直接回答衣服的事儿，为什么非得多加我什么嘴慢快慢的翻译？为什么呢？因为我记住他的第一印象就是他说话也太慢了，就是话还挺多的，然后说话还挺慢的。慢到什么程度？就是我听他说话然后就想换台。好，姑娘啊，你这么说就严重了这问题。我跟你讲啊，这影响收视率吗？我说最近全程热恋的收视率不好，原因在哪？
我们找到问题的在哪儿了。对，只要东升一说话，收视率哗就下来了。东升呐，你得赔全程热恋的收视率呀、啊。我是罪人呐，我呀。放心吧，今天我就签合，我就走，我就不影响这个收视率了。早说呀，就这个就能刺激你，今天就能牵手走啊，给你亮到最后。你这盏灯亮到最后是为了全热恋的收视率，还是为了你自己的幸福？如果你要为了全热恋的收视率牺牲你自己的幸福，没有必要，没有必要。小姑娘挺好的呀。那好吧，来看一下姑娘第二个短片。我喜欢阳光大男孩，性格开朗能唠的，别不吱声的，那样我不喜欢，就一看吧，这人贼老成的，没到那个年纪整得贼成熟，就不是很喜欢。当然我很喜欢给男朋友做饭咯，做我男朋友一天三餐必须得吃。我喜欢胖胖的壮壮的男孩子，不管你身上是肌肉还是肥肉，你必须得有肉哦。我闲着的时候不喜欢去酒吧，去那种很热闹的地方，我更喜欢安安静静的宅在家里，布置布置房间呢、啊、听听歌。他们送的祝福最珍贵的礼物，原来爱是那样。我会喜欢唱歌好听的男生，喜欢有才华的男生。哎，是我哈，刘文龙。我刚才看这个女嘉宾短片里面说喜欢这个唱歌好听的男生、啊、我现在就是也是酒吧的 DJ， 就是我能简单给你展示上一段不？哎呦啊，能一默走会吗？可以。那太好了。可以啊。两个人合唱一下。来我们掌声有请文龙，有请。姑娘刚才说你们两个，你会唱什么？你们两个要唱的？她说是你莫走，可以啊、可以啊，可以。哎呦，你看看多有默契！好吧，来吧，音效老师准备一下哈，来，我们掌声欢迎。妹儿啊，托你莫走，唱首歌歌把你留。歌中有我对你的真情，歌中有你的温柔。哎，志祥，哎，四年，太久了，太久了，我又输了。知道月亮陪你多伤痛，你莫走，我不走。拉过沟，拉过沟，你莫走，我不走，牵牵手，抵挡苦。感觉咋样啊？还有还挺中，反正还什么中，挺中啊。从前奏起，我觉得俩人就这样的，就好像要汇报演出似的啊，一点互动没有。太紧张了，我要头回上楼太紧张了。他手一直在抖，是我看出来了啊。其实我感觉我还挺那啥的，我挺用心唱这首歌的。后来一紧张，我怎么破音了呢？我发现后来呢。还可以，他声音挺好听的。你说好听就中，反正。可以啊，好的好的，来。谢谢文龙。来，二号周野。那个我看短片姑娘说喜欢有肉肉的啊，这个肉肉吧也分很多种，比如说红天这种有鸡肉肉的，还有咱们换这种干巴肉的，还有我这种排骨肉的，还有我这种就是手感好皮肤细腻这种肉肉的，你喜欢哪种啊？有肉就可以。你觉得二号周野的这个身材还行啊？还行，还可以是吗？比瘦的强。比瘦的强，对啊。哎，三号、四号咋的了？他说那个比瘦的强，我就觉得那个既然他比较喜欢这么肉肉的款，那我作为我们这种金牌啊，那就算了。啊，那四号呢？文花，我这种金牌的也入不了法眼呢。我一看，我觉得在市场，你就经常爱逛菜市场，你也应该知道金牌比肥肉标值钱呢。你那充其量算骨头。哎呀。但是你还没听我说完呢呀。
我可以把你养胖的呀。好，小了兄弟，格局小了，知道不？兄弟，你别够冷了啊！一会儿我抱啊，我直接两个衣领了，真的。喜欢啥？哇哦！感觉到吧，就是他就是那种南方伙食过日的那种，就是比较稳定一点。这五号秋园含情脉脉的呢，啊。那个美女笑得挺甜的，我就得意，就美女这种就是，就一张嘴她就乐呵，完了就瞅着就，瞅着就让人得劲儿，挺好的。你长得挺喜庆的，有福气。谢谢。领回来啊、哦！加油，加油！八点了。啊，他要第二现场再不爆灯的话，就没他份儿了，对吧？那接下来场上是三盏灯为你亮着，你灭掉一盏，留下两盏回到现场，好吗？可以了。好，好。掌声有请五号秋园、十四号东升，有请两位。全场热烈！走了哥。走了。第二现场有一个为你爆灯的小伙，要不要见一见？可以，可以见哈。好吧，来看一下第二现场的爆灯小伙是谁，来掌声有请。我们倒数三秒，看看小伙的真面目，一起来，三二一。我叫孙家俊，来自吉林省吉林市。完着我的爱情宣言是：白天干销售，晚上开出租，车房咱都有，谁跟谁要股。好，最关键的是你现在家就在吉林市。对对对，家就是吉林市的。吉林市什么地儿啊？吉林市龙潭区。哦，姑娘莹莹呢？船营区。可能我们之前或许会见过。因为我是干那个，我白天我是干那个消防器材销售的，完之后我会到各家商铺去收灭火器，完之后晚上之后会开出租。哎呀，为啥这么能干呢？干两个职业？因为想有更好的未来，让未来更轻松一些。啊，来，三个小伙问一个你最想问的问题。如果我们跟你的朋友们吃饭，你会在你的朋友们面前照顾我吗？还是把我放在一边不管我，要自己的面子，是哪一种？如果是我的话，我会在我朋友面前会就是说非常细腻的去照顾着你，不会说把你丢到一边，我会把你为重。那个看时间长短嘛，刚处前肯定就是特别照顾嘛，处时间长了就是再腻味了也不好，就是旁边那个朋友啥的啊，该那个说我了啊，说你能咋的呢？那不是朋友说吗？这不是媳妇儿吗？说能咋的呢？说呗。行，照顾，照顾。哎呀，你都说你直男。人家第二现场爆灯小伙都表态表得多漂亮，你说那得看时间长短吧？你说这话一出来，下边所有姑娘都在这笑，是不是？这就是骨子里的大男子主义啊，有的时候掩盖不了。但是我觉得值得欣赏的是，他说的都是真心话。就东升最可爱的地方就是真实，他告诉你看，刚处的时候人家说啊，你看刚处对象都可以理解，时间长了你怕哥们笑话，他会这么理解。秋园。我相对来讲就是也是比较那种能照顾到一些的，对对。好啊，三个小伙已经回答了，接下来做出选择了，好吧？好好思考一下，五秒钟倒数计时之后走到男孩的面前，来，我们大家一起五秒钟倒数计时。
时。五、四、三、二、一。我可以放弃吗？我不想选择。原因是什么呢？东升呢，他的性格挺好的，但是不是我太喜欢，我驾驭不了他这样的性格，就是我可能挺乖的，就是我怕他就是太随性了。东升对、啊、然后佳俊他挺朴实的，但是我不喜欢就是戴眼镜的男孩子，对不起。桂儿呢，他怎么说呢，就是感觉吧，我觉得他像我哥，就不太像我的男朋友。嗯，好吧，谢谢谢谢三位小伙子，谢谢谢谢。青春的烟依然灯火阑珊，有多少人在风起街头转身难丧，开始难拥抱，总是难要温暖，在结尾却成了遗憾。感谢位于沈阳华府西天地 C4 座的秦晶婚恋为全程热烈辽宁省嘉宾见面会提供的场地支持，感谢博朗化妆造型美容学校对男女嘉宾及主持人的造型支持。没有对象别上火，扫码报名来找我。单身男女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一键报名，全程热烈。不会用手机的老人，如果想要给子女报名的话，可以拨打缘分热线043188901890，我们在长春等着你。接下来出场的是我们今天的第二位姑娘，这位姑娘来自长春农安，是一个靠着自己买车买房的大个儿，漂亮白，来掌声有请姑娘出场。长腿姑娘一出场，正经把小伙迷倒一大排呀！啊，哎呀，大个儿，最美情侣身高差，太完美了，一点瑕疵没有。后头一场穿越爱情大戏即将上演，我感觉能把汉服穿成美男子的人不多，有东西的感觉，感受了到爱情。我叫张潇，今年24岁，我的爱情宣言是车房工作都不挑，大个长腿等你来撩。好，哎呦你多高啊，1.72米，真能吹，确实真长，真能吹。这大个往这儿一站呢，真的是不一样，而且出场很有气场哦。啊，来张潇，为啥把3号的灯灭了？他又不让女嘉宾做指甲，又不让接睫毛，又不让你染头发，然后你还想找个好看的，你咋事儿咋那么多呢？我没有，我从来没有说找个好看的，我也没有说不让你染头，我可没有说这话。但是我确实不太喜欢女生，弄那个浓妆艳抹，然后又藏指甲，这个我确实接受不了。就是说，这个两个条这些条件咱俩接受不了的话，我觉得咱们只能做一个普通朋友就可以了。所以说咱俩没可能把你灯灭了吗？挺好，我觉得你这个做的是非常正确的。所以就是男生要在舞台上表达出来你自己喜欢什么样的，女生也说出来，这样的话就会不会浪费那么多的时间了，对吧？对对对。来看一下姑娘第一个短片，了解一下。女人就得要强，自己去买车房。大家好，我叫张潇，今年24岁，现居长春，人送外号潇哥。车自己买的，咱开车就得开 SUV， 小型车不配我这1.72米的身高，坐着窝腿呀。房自己买的，在长春130平。要想知道我的工作是什么，走带你去看看。我现在在黑水炉做睡衣电商零售，年收入50万。年收入50万，这个我想都不能想。我这赚钱的本事啊就随我爸妈了，我爸妈以前
开酒坊，做了一辈子生意。我打小啊就爱做生意，上初中的时候在学校卖手机，高中的时候在学校卖流量卡，上大学的时候还打算做生意，但是我爸妈不让。我爸说，你要是干这个，我就不给你零花钱。可是我的脾气就是倔呀，我决定的事情那必须得干。我当时自己带着2000块钱就来到了黑水路，因为没有钱，自己只能住茶间。那时候给别人干，从学徒做起，每天一站就是10个小时。后来自己做生意，为了省钱，我就自己扛大包，大包老沉老沉的了，当时手指都累得都疼，一疼就是好几天。那时候可没少吃苦啊。我找对象呢，我不挑你车，不挑你房，然后我还不挑你的工作，只要是你对我好就行了，一定要细心会照顾我。徐亮好，博洋。缘分总是来的那么突然，开车就得开红旗的 SUV。 你知道我是做什么工作的吗？不知道。我是卖红旗车的。缘分。两位年轻人，感谢你们支持国货。然后个头啊，喜欢你整天对着我，就像一个小孩。能看清？看看我这个腿。博洋多高？1米85。1米85，你是1米72。算是最萌身高差吗？黄金比。哎呦，不算，说最美情侣身高差。博洋对姑娘哪个印象好啊？首先身高。然后呢？第二，其实我挺喜欢那种有御姐范儿的那种，但我感觉她是啊，是御姐范儿的啊，好，多有气质啊，这是。请好留言。那个你好，美女，那个我叫刘岩，来自吉林长春，身高184。然后我刚刚看你那个第一个短片，其实咱俩有很多相似的地方，包括我从高中开始也开始做生意，高中时候卖班服。大学的时候做过很多兼职，主要是做各个那个房地产开业呀，包括商场开业啊，一些大型活动，然后我也做那个学生兼职，安保啊，包括礼仪啊这些东西。然后等我上大三的时候就正式上班了，然后我在大三的时候用了自己的就是上班挣的钱嘛，买了第一套房。大学没毕业期间我就买房子了。记忆最清晰的时候就是长春那个北戴万达开业，万达那开业的时候，我跟我一个朋友俩7天挣了14万，因为当时是他把那个整个就是那个兼职的整个就是将近150人团队吧，兼职的工作都交给了我们，然后由我们自己去招聘，然后他比如这个广宣费用递给我们大概30万左右，然后我们拿出一半的去发给那些兼职人员，其他的剩我们利润。真是不一样哈啊！对，所以说那个我希望能关注关注我，好吧？你是在姑娘的身上看到你们俩经历很相似啊？对对对对。啊，现在做什么工作，刘岩？我现在跟朋友做个车行，还有一家那个做金融的，年收入应该跟你差不多吧，大概在100左右。好啊，这是刘岩，一般喜欢的才举手，不喜欢的就几乎就飘过啊，所以他举手了，就说明感觉还不错，是吗？对，还可以。啊，好的，来四号文欢。哎呀，太完美了，一点瑕疵没有。对我有啥感觉没？我对你没感觉，我对你没感觉。你也喜欢肥肉彪那种的呗？不是，因为我爸看这节目说了，你就乐意给别人抱灯，你一点都不专情。你看很难扛抱灯，一点不好。你爸爸跟你说的、对，你爸咋说的？我爸说那刘文欢在后台总给人抱灯，他一点都不专情，看着一个我就抱灯，看着一个我就抱灯。那是错过了风，错过了雨，为了等你这朵彩虹来。好，那刘欢，你要是跟这个姑娘在一起呢，我觉得你接下来一个很大的一个难关就是未来的老丈人。你看未来老丈人说了，这刘欢天天给人亮灯。我老丈人没见我，见着我得相当喜欢我了，我就是那种那个家长特别喜欢的那种男孩。真是的，这女嘉宾在那黑水路做那直播那个取货那个都是真的是很辛苦，因为我做过、我们
原来是在外地做那个批发的，到黑水路来取货，就扛那个大包，是正常是需要雇人抬的，他自己抬的，那很辛苦的。你做这个工作之前是不是也有很多人质疑？我看你爸爸你妈妈都不同意。很多人质疑，就包括我大学同学，他们都不联系我了。都不联系你了、为什么呢？因为他们觉得丢人。你是哪个大学毕业的？我是学金融的。学金融的、正常应该去银行上班。哦，那对呀、有好多人都说你看学金融的大学毕业然后上黑水路做这个，肯定很多人不理解，那你为什么一直坚持下来做这个，而且现在做得这么好呢？因为我觉得我自己可以。你要讲吗？没有啊，这性格我喜欢。那些所有不理你的同学，你更有权利不理他们，凭力气赚钱光荣啊，有什么丢人的？年纪轻轻的房子车子都是自己挣的，年收入50万以上，上哪儿去找这样的姑娘？其实是什么？是每个人选择的人生之路不一样，你也要理解他们，他们选择的路跟你选择的路不一样，但是呢，只要把我们的路过得精彩了就好，对吧？所以我觉得在姑娘身上能够看到这种坚持的劲儿。好，来看一下她的第二个短片。在外面呢，我是一个特别强势的人，但是谁要是欺负我朋友肯定不好使。但是你不要害怕哟，但我在家里边不是特别的强势啊，我不会像王嫂那样在外面只给王哥8块钱，那要是男人在外面连蛋都买不起，那多丢面子呀。那我的性格那是老活泼了，我跟小孩都能玩一起去，净抢我大侄的玩具了。所以说我也希望我找一个活泼的人，不要干啥事磨磨唧唧的男的，我这急脾气可受不了。我不要求你车写我名，不要求你房写我名，但是我必须要彩礼，因为这个钱是咱们两个以后共同生活的启动资金，也是看你这个人的诚意。我希望我未来的男朋友是能理解我，能照顾我，我喜欢细心会照顾人的暖男。如果你是暖男，那你赶紧给我留灯吧。14号东升，那个短片里说不在乎男方的车，不在乎男方的房，也不在乎工作，只要对他好就行。那目前来说我现在我就对你好了，行吗？就咱俩呀。你说话太慢了。东升呢？咋的了，东升？哎呀，慢吗？慢吗？这真慢假慢呢？还行吧，有那么夸张吗？不夸张，真不夸张。慢就是不喜欢慢的呗，不喜欢。行，不喜欢面，快不？谢谢你。来，七号留言。你以后如果谈恋爱了或结婚之后，是以事业为主啊，还是以家庭为主？留言，你为什么要关注这个点呢？因为我是以事业型为主的男人，然后我想找一个以家庭为主的女人，这就是我比较关注。因为两个如果都是身心比较强的人的话，就是可能说有的人会说强强联合会比较好，但我感觉，应该不是这样的，应该有一个是主外的，有个主内的。我可以放弃事业。好，也别这么早就说，谈不上放弃，谈不上放弃。刘岩啊，记住啊，两个人组建一个家庭，走进婚姻，不是说强强联合或者强弱联合的关系，那是一个内外联合的关系。对，如果这么来看，谁也不耽误谁，相反，一加一你们会大于二，相互去鼓励去助推，这是最好的关系。其实我是觉得要懂得角色转换，就是如果真的有结婚了有家庭了，就要把重心往哪儿多转一点，对吧？而不是说就没有事业了，就是重心往家庭这儿多转一点，事业也会有。比如说做得好了，他下面完全可以雇几个其他的服务员嘛，对不对？对啊。现在是场上3个人的灯是亮着的，姑娘，接下来做出你的选择，灭掉一盏灯，留下2盏灯，回到现场，好吧？
来，掌声有请七号刘岩、十六号孙博洋，有请两位。姑娘，问一个你最想问的问题吧。就是我想问，你们现在还跟你们前女友有联系吗？我没有。我也没有。好，我想问问你为啥会问这个问题呢？多难得的这一次问题的机会呀！我受不了说跟前女友一直联系的人。他们两个这都是已经不联系了啊，没有任何的联系了，所以从这一点上应该还是挺放心的状态吧。那好，接下来就要做出你的选择了。让他俩转过去吧。来，两位向后转。哇，五秒钟倒数计时，姑娘走到你喜欢的男孩面前，来，五、四、三、二、一。后头这姑娘啊，就因为爱干净，这小伙子们直喊受不了。摸一下扶手，这会儿我随便啪就摸一下子，你就能。你为啥要摸一下扶手呀？我就问你能不能搂，这默契。这咋截图啊？后边老更有一场神话般的穿越爱情大戏即将上演。四小姐你好，小城车城姚丽，报名也是因为看电影，有东西能感觉，感受得到爱情。女孩性感舞蹈惹得全场小伙疯抢，你们就别掺和了。你们自己抢啥呢？都在这儿啊！小伙子们那荷尔蒙爆棚，为了姑娘怪装频出，有跟姑娘一起群魔乱舞的，还有对姑娘秀肌肉、打拳、做俯卧撑的。但姑娘只为一人而来。钟爷，带我走吧。千言万语就汇成一句话，在一起。荷尔蒙最爆棚的相亲现场，就在本周红霞种业全程热恋。五、四、三、二、一。哇！8-8-1抗倒新领袖 A 级治疗，细节决定产量，2021想高产就中祥玉8-8-1，放心种，放心种。感谢红祥种业对本栏目的全力支持。没有对象别上火，扫码报名来找我。单身男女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一键报名，全程热烈。不会用手机的老人，如果想要给子女报名的话，可以拨打缘分热线0431-8890-1890，我们在长春等着你。好，接下来要出场的是我们今天的第三位姑娘，这位姑娘来自吉林市。姑娘上台之前呢，特地说了一下，就是有请我们的十六位小伙子配合一下。首先呢，有请十六位小伙子往你们的旁边侧步一下，侧步一下，然后有请十六位小伙子把双手举起来。对，为什么？因为姑娘相亲特别看重小伙的鞋和手。这是今天来做卫生检查来了呀？好像是啊。那这个姑娘是谁呢？长什么样的？来，我们掌声有请姑娘出场。马小赫，今年27岁，来自吉林市。我的爱情宣言是：看鞋、看手、看搭配。爱干净的小伙，好感加倍。好，你今天这一场的姑娘都漂亮是吧？哎呀，你看这个身材呀，大哥漂亮白啊。王哥说你是检查卫生来了，个人卫生。检查一圈，觉得咋样啊？咋样啊？都算干净啊？符不符合标准呢？都挺干净的，都挺好的啊。
啊，看缘分天使是十一号江宏天呀，今天要大满贯呢，这是啊。对，就是我现在心都突了似的，手也是。实在是不知道给谁，是因为不了解啊，然后呢就不太了解。哦哦，就不是其他原因，就不太了解。来看一下姑娘第一个短片，了解一下。Hello， 大家好，我叫马小赫，今年27岁，来自吉林市。我18岁就一个人出来工作了，做了7年的汽车销售，后来因为太忙碌了，就转行去卖二手房。现在每个月的工资能达到5000到10000。已经干了有将近3年了，我有点轻微的洁癖，每天都要洗衣服，哪怕只穿过一次，甚至只是下楼吃个饭回来都得洗，而且必须是一件一件洗。还有最重要的一点，就是我的床不允许任何人碰，就连我自己也必须是换上睡衣之后才可以坐在床上。我们不符合，因为这穿睡衣这个事儿，我想起我能穿，想不起来我干脆我都不穿。还有我的沙发，如果朋友来坐了之后他们走了，第一件事我就会把沙发垫拿去洗了。洁癖就是恐怖，而且人家再去看再去你家做客，不敢去。有一次我生病，我们两个朋友来看我，然后进屋之后就一直在那站着，我让他们坐他们也不坐，然后跟我说坐了之后你还得洗，怪麻烦的，本来就生病了。不知道这一点台上有没有小伙能接受呢？你好，加油。你好美女，刚才看你那个短片里边你挺格路啊，挺嘎咕啊。还行吧。啊，那我想问一下，就如果咱俩要是处对象，在一起处对象了，然后我要是走在街上，我想当时我想牵一下你的手的话，我是不是得带点什么8次消毒液先消一遍毒啊？还是那不用？那你出门不洗手吗？我出门的时候我洗完脸了，我还洗啥手啊？我也没上厕所啊。对呀，那你为啥用8次消毒液呀？不是，你不有洁癖吗？我只是哪个点某个点并不是那么严重啊。那就是走在外边咱俩在一起的话，就是我说扯就扯呗，就是那说还是你得你小体格子扯吧谁呀？哦，我不是，不是，我问你是你看你非得说奢扯奢扯，你说我想搂你一下啊，就你不用扯，不让你扯吧我干啥呀？我也没得罪你，我不扯吧你，我想搂你一下，你能搂吗？但是我得看你都干啥了。我能干啥？我就正常是一早上起来出去之后了，然后假如咱俩一个周末，咱俩出去逛街去了，溜达溜达。那你看你出门多长时间了？你的手都摸过什么？这咋截图啊？这咋截图？我上厕所之后了，然后我那个出来之后再摸一下扶手，这会儿我随便啪就摸一下。上厕所你为啥要摸一下扶手呀？我就问你能不能搂，这默契。不能还是不能？不能，不是这个搂不搂不是说那个别人，不是说这个手的问题，是你不能，不是轻不轻的手的问题。嗯，好，十四号同学。怎么事？他这个洁癖吧，属于是轻微的强迫症。对，有一点。我们那个医院里边就有这样的，就是强迫症、洁癖、洗手，他呢就不洗别的，就洗手，搁那水池子里啊，就夸夸的洗手，一洗能洗20-30分钟，那洗的浑身全是水呀，还搁那洗呢。给他发个新发个那个水杯，让他接水喝吗？拿脚刷着刷刷刷涮，挤牙膏刷刷20-30分钟，他才用。给他个洗脚的盆也搁那刷，那是病。你得控制一下，得治是吗？如果是说能改变的话，但是我也希望改变一点，因为这样自己也很累。你自己也意识到其实很累是吗？对，因为我自己太累了。而且你们家那么大的洗衣机，你一次就洗一件衣服，一次就为什么不把那几件衣服放在一起洗啊？比如内衣都放在一起啊，外衣都放在一起，这多方便，又省水又省力。我不太习惯，因为我每天穿的衣服就是上边的和下边的都会分开洗。
因为一天就那一套。他俩不是一起出现在外面的吗？但是他俩也可以一起出现在洗衣机里、啊。但颜色什么不一定一样啊。啊，比如说都是白色，那就可以一起出现在洗衣机里啊。那我正在尝试。哦，哦，正在还在突破这一关。对，洗衣机只能洗一件衣服。对，目前是怕他们有交叉感染是吗？啊，那都不是，就是习惯问题。哦。但是这样我觉得挺不好的，所以现在也就是在尽量的控制。哦。这样，我们来先来看一下第二个短片，回来之后我们再接着聊。我平时呢是一个极其被动的人，所以我希望男生呢能够主动一点。我之前交过一个男朋友，他就非常的主动，而且对我真的是细心到骨子里了。生活中的小事儿他都会做得特别到位，平时呢都会买菜做饭，然后晚上睡觉之前也会为我打洗脚水，每个节日他都会提前为我精心准备礼物。后来分开的主要原因呢，可能是因为当时年纪太小吧，总会跟他吵架生气，分分合合的，最后可能两个人都累了，所以就结束了。我平时聊天，不管前一天是谁先主动结束的对话，第二天如果你不主动跟我说话，我是绝对不会找你的，更不会黏着你。我是一个不喜欢依赖对方的人，我可能不会为你准备惊喜，但是我能为你做的就是留意到你平时生活中缺什么少什么，我出去看到了就会给你买。我属于那种不太会表达的人，也不善于表达，我觉得说得好不如做得好，所以我希望我的另一半也不要整天讲大话，要说到哪做到哪。然后广心想说什么？我是就是说我以前就是相亲嘛，也是好多个就是女生，我跟她打完招呼，她也跟我打招呼，但是时间长这样我感觉会特别累，就是总是我感觉我在伤感的嘛，你拿我就是当空气那种感觉，这样特别累。你想说的是她谈恋爱的时候特别被动，然后呢？对对对，你以前经常主动，你会觉得这样？对，这样的话就按我的经验啊，就是我相亲可能就是被介绍的不下于十个以下了啊、大部分都是这么个结果，所以说这样的话按男生的立场来说比较累一份。我是想说的是这个。我是这点我解释一下啊，我不是说需要男生一直主动、但是前期我是希望能看到他对我的一个态度，如果我明确他对我的态度，然后我也会正常交往。但如果就刚认识，就像那个刚才那个是十号男嘉宾说的吧，就可能是相亲介绍的，或者是怎么样、或者是别人介绍，在不了解的情况下我可能不会显得太热情。不能什么事都是被动的，我天天去找你主动，我就是无限输出我的爱，完了之后你到你那块儿感觉不到什么作用，我给我的心理感受他不开心呢。但是如果我觉得这人可以，然后我能明确的看出他对我的态度，我也是可以有回应的。周期大概多长时间呢？确定关系之后吧。啊，所以在最开始的主动还是必不可少的啊。慢慢他心打开了，可能就机会更多了。来，七号建宇。你好，女嘉宾，我想问一下，假如说我追求你，我给你发微信，你一般多长时间回复我？我正常看到微信我几乎都会回复的。我之前也是遇见一个女孩，然后我给她发微信，她第二天才回复我。那我觉得好像那个应该没有什么理由能说得过去吧。第二天回还行呢。那最可惜的是我跟她说完她就回了。回完之后就没人了。我说在吗？在呢。干嘛呢？洗澡，马上洗澡，洗完澡再说。这一个澡洗一宿，我傻白等半宿啊，我都不知道咋睡着的。第二天我又给他问他，睡醒了吗？没动静了。铁狗男孩。然后呢？然后我就不搭理他了。谁不搭理谁？那还用搭理吗？小朋友歇着，你肯定主动都跟你说话。大橙子至少心态很好，你说的是你不搭理他了，其实有没有感觉是他不搭理你在歇着？哎，有的时候啊，太残酷的现实了。因为现在嘛，最初的沟通通过微信，肯定这种方式更多。对，就是也是彼此试探态度的一种方式。对，是不是？这一下就知道了。对，啥态度？那洗澡谁洗澡能洗一宿？对，他若无情，你便也无意了，是不是？现在是场上16盏灯都灭了。其实我觉得小贺其实已经意识到自己身上的，比如说洁癖，干净利索是一个度，洁癖是一个度，
对，对不对？对，就是你究竟是把这个度掌握在一个什么上的什么样的火候？但你刚才非常接受十四号东升跟你说的，对，我接受，非常接受，非常接受。还有一个呢，我觉得想跟这个小贺说的是，你本来的气质就有一点高冷。是吗？有人说过吗？说过。对，所以呢，男孩就会有一点拒人千里之外的感觉。对，你多笑一笑，笑不好看啊。谁说笑不好？所有的人笑都好看，只有笑容才可以治愈一个人的心情。笑一定是最好看的，多笑一笑，然后呢，在爱情当中稍稍的主动一点点，可能呢，爱情会来得更快一点，好吗？好的，来，掌声送给小贺，加油！窗前的天依然灯火阑珊，有多少人在红旗街头转身而散？开始的拥抱总是那样温暖，再见为。感谢九奈七对本栏目的大力支持，用好七选九奈，九奈七更耐久。真真荔枝无糖气泡水，零糖零脂零卡，只留清爽不留糖，荔枝还是真真好。没有对象别上火，扫码报名来找我。单身男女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一键报名，全程热烈。不会用手机的老人，如果想要给子女报名的话，可以拨打缘分热线0431-8890-1890，我们在长春等着你。接下来出场的是我们今天的最后一位姑娘，这位姑娘来自吉林四平，她跟四特别有缘，生日4月14，出生的时间4:44，啊，老家四平，外号叫老四。我终于知道了，她还是今天的四号女嘉宾。哎呦，对呀、啊，哎呦。那我们接下来就有请老四出场。就是我的伴侣，就是我的伴侣。好，亲爱的你，亲爱的他。好。大家好，我叫龚雪慧，来自吉林四平，今年21岁。我的爱情宣言是：会跳舞，能吃苦，跟我在一起不辛苦。好。哎呀，今天穿的很有点像美人鱼啊，是不是很漂亮啊？啊，我来看看。场上，哎呦，你看刚刚说，我说今天是不是大满贯呢？来，灭吧天啊，灭吧，不差你这一个。我真不知道，就是前两位女嘉宾瞅着他哪儿好了，你知道吗？不是，好与不好，那都是别人看的，你自己的，因为你不喜欢，你就说你不喜欢就行了啊。然后你灭了，我也没有。那你就别说话了呗。说什么？好，不好说的。好。那你不喜欢他什么呀？就是不喜欢，没有理由。好，我也不喜欢你。哎呀，没有理由的不喜欢，好吧啊。那来九号小西，哇呀，小西今天穿的好漂亮啊。啊，谢谢美女送我的缘分天使啊。啊，很开心，很开心。不客气。我特开心，你就往这儿走，我寻思这第四个又躺着，没想到是我。别给我，我不要。谁给你啊？谁给你啊？啊，这真挺好啊，挺外向的，我也很喜欢。老四这脸变得可挺快啊、哦。怎么会反差这么大呢？就是喜欢和不喜欢呗。大家伙别着急，你看这老四看到喜欢的人马上就柔情似水了。报名也是因为看见你。我就是在跳舞的时候他一直都在看着我，能感觉到他对我的喜欢。我特开心，你就往这儿走，我寻思这第四个又躺着了，没想到是我。别给我，我不要。谁给你啊？谁给你啊？
哎，这真是聊挺好，挺外向的。我大家有没有发现，他跟十一号交流的时候脸冷冷的，但是跟九号小七交流的时候那个脸呢？哎呀，你看，你看，你看，笑的那个美。你看，你看，啊，这跟十一号的时候就冷冰冰的，全都是利剑，是吧？啊，怎么会反差这么大呢？就是喜欢和不喜欢呗。哦，好的，好的哈。好的，那我们接下来来了解一下跟四特别有缘的姑娘是生活当中是什么样的，一起来看。我叫龚雪慧，老家四平，现居长春。我有一个响亮的名字叫老四，因为我是4月14日4:44出生的，所以我和四是比较有缘的哦。检查说是孩子不是很健康，宫外孕，我说那也要不了了，然后我花了16000多块钱给他打的孩子，还伺候了半拉月不拉彩分。我想让他躲了，别站我旁边，还是男人吗？怎么这叫有担当？是你的吗？担当谁的呀？我的我不是替他担当，我不是担当这个孩子。因为她怀孕了，说去找这个男的，让他来打这个胎，他不会来管这个女孩，所以说我担当的是这个女孩，跟孩子一分关系都没有。是特别特别喜欢她才会做这些吗？不是说，但是反正当时挺喜欢的，就是反正那天都已经打胎之前就已经打算好分手了，我们俩已经说好了。哦、我说孩子，我陪你打完，我再给你伺候好了。我说咱俩也别处了、哦、我说我接受不了这事儿了，我说你是觉得分手，但是你也要把他照顾到、对对对，那得做到仁至义尽嘛。哎呦，这个没看出来
我觉得文龙呢，从人性这个角度来说，真的是很难得。在一个应该说，在一个女人最难的时候，你不但是帮助这个女人，还有她肚子里的生命呢。每一个孕育的生命，咱们都该尊重。可是有没有想过，这个女人呢，她不值得你爱了？为什么？她不尊重自己呀。老四，这个同理也送给你，对不对？对，你说你们都是优秀的年轻人，要找一定找一个爱自己的并且懂得自尊的人呢，这样才配得上你们。好好好好，来九号小西。我看那个美女会跳古典舞，正好我也会，我想问一下美女，能不能有幸让你指点指点我？来一个可以吗？可以啊。啊，哎呀，一说跳舞，你看这个脸上的表情啊！来，那我们来掌声有请九号小西，有请。全场热烈！小西好像很少穿这个红色的衣服，一般都是穿那种白色的，是吗？对，平时会比较穿着那个儒雅的一些文人的衣服，然后今天这个就是，这个其实是一套婚服。这是叫凤求凰，是汉赏华联的，然后我就觉得挺喜庆的，然后就今天就穿了。今天穿上婚服了，那是有什么寓意吗？我就寻思早点找一个对象呗。啊，你们两个合作一个舞蹈呗哈，好吗？小西先来吧，我今天准备衣服了，我先换衣服。啊，准备衣服了，哎呀呀呀呀啊！换上。那个老四可以下去换一下服装，好吗？好的，好的，啊。
俩热我不热呗，就是啊啊，这主持人不重要呗，这是。哎呀，你咋地？你在台上也站了这么久，燕姐一直在帮你介绍对象，这怎么就姑娘来了就这样的呢？啊，她跳舞了啊，她跳舞。那我主持我也挺累的，妈，多热呀这天儿啊。啊，那你俩站一起我一块删啊，你俩站一块我一起我一块删，就能给一个人删，你给谁删？我选这头你也不能怨我。这燕子你又露出这个本色了，你这一问题如同你媳妇和你妈掉河里了，你先救谁？这不是一个道理吗？但是小西表现出来的，就你看你姑娘在那凉快吗？挺凉快。幸福吗？幸福。哎呀，你看看啊，在即兴舞蹈那个环节感受到什么了？感受了到爱情。老四之前看过小西的节目，对小西的感觉怎么样？看过，有个女嘉宾说让她换那个现在那个妆啊，换那个变装啊。啊，对，就眼前一亮。眼前一亮。啊、对，我报名就是因为这眼前一亮来的。哇！这小伙子们是都看明白了啊，人老四就是奔小西来的。那咱们看看这四姑娘到底是如何撩动小西的心，幸福牵手的。你好，佳瑶。啊。不是，我刚才我是先扒啥丑，我这种情况我是灭还是不灭呀、啊？但是我确实挺得意的，那我也灭吧。谢谢你。佳瑶本来是想要看看你的意见，结果说谢谢你没有退路。那我觉得老四啊，你接下来你就站到他对面这个位置。你跟小西